接下来看一个社会消息，昨天晚间10:20左右，东门夜市发生了持刀砍人事件，警方启动了快打警力，抵达现场时已无斗殴情势，经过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发现有4名嫌犯持刀械追逐，受波及被害人7人，3人受伤，另外有一名受到波及的老妇人在推挤过程中跌倒，都没有生命危险，而经过初步了解，双方是因为感情因素引发纠纷而导致冲突，经过警方彻夜埋伏守候，在处洗车场内查获了谢姓等3名嫌犯，全案是依杀人未遂及伤害等罪嫌移送宜兰地检署侦办。好，有关本辖东门夜市昨晚22:00发生持刀伤害的案件，经查双方系因感情因素而引起，绝非随机砍人的事件。那警方在第一时间即出动快打警力，立即逮获一嫌。其中一方有四名同伙，其中有2人持刀，另一方有2人受伤。后续掌握相关犯嫌，彻夜守候，在一处洗车场内查获谢姓等3名犯嫌，全案依杀人未遂、伤害罪等移送法办。